随着本周中的四场欧冠比赛全部结束，本赛季的欧冠四强已经产生。接下来，皇马将在半决赛对阵曼城， AC 米兰将会面对国米。随着欧冠的进行，有关于金球奖的争夺也进入到了白热化的阶段。4-0、4-1，金球奖之争再变天，两大黑马诞生，梅西恐怕无缘梅老八。莫德里奇带领皇马四球大胜切尔西，晋级欧冠四强。目前他成为了金球奖的热门人选之一。莫德里奇本赛季为皇马打进六球，助攻六次，他是世界上最好的中场球员，是中场大师。虽然莫德里奇已经37岁了，但是依旧顶级。在世界杯上，莫德里奇帮助了克罗地亚队获得了季军的好成绩。在俱乐部的比赛中，莫德里奇拥有了世俱杯冠军，接下来莫德里奇将有机会获得欧冠冠军，他也有可能带领克罗地亚队夺得欧国联的冠军。不论是在国家队还是俱乐部，莫德里奇都是现象级球员，而且成绩出色。哈兰德带队击败拜仁，打进了欧冠半决赛。哈兰德本赛季为曼城进攻了48球，助攻6次，他基本锁定了本赛季的欧冠金靴、英超金靴以及欧洲金靴。哈兰德领先的曼城现在是足总杯、英超以及欧冠的夺冠大热门，曼城有可能成为历史上第二支三冠王球队。虽然哈兰德没有参加世界杯，但是哈兰德的俱乐部成绩却有希望拿到满分。梅西有世界杯冠军、世界杯最佳球员以及世界杯银靴，他本赛季为大巴黎进攻20球，还有18次助攻。梅西拥有法超杯冠军、法甲冠军跟助攻王，应该跑不了了。但是梅西也有劣势，因为他带领的大巴黎法国杯16强、欧冠16强。虽说世界杯的冠军很大程度上将决定金球奖的归属，但是要知道，在过往3个世界杯年中，世界杯冠军们都没有夺得金球奖。梅西在7场世界杯的比赛中主罚了5粒点球，这更加是拉低了世界杯冠军的价值。莫德里奇跟哈兰德都是有很大的希望赢得本赛季的大耳朵杯，不论是欧冠冠军属于皇马还是曼城，都将给梅西在争夺金球奖时制造相当大的麻烦。所以说，今年的金球奖之争愈发的激烈，梅老八恐难出现了。